吹模的警示带常用什么颜色生产的？答案就是红色牡蛎和黄色牡蛎。在吹模的过程中，把红色牡蛎或黄色牡蛎按照一定的比例加入到塑料原料中进行混合，成为预期的颜色量。这个看似简单的操作，却蕴藏着大学问。不同的比例会得到不同的效果，需要不断尝试才能找到最佳的比例，一天就能生产好。这些鲜艳醒目的颜色，提醒人们注意安全。